当情绪冲上来，怎么不被牵着走？有没有一种情况你超熟，明明才讲一句你可不可以帮我把鞋收好，结果对方回你又来了，瞬间就爆炸了。什么叫我又来了？你哪次有改过？然后3秒之内战火全开，语气升高，冷嘲热讽模式启动。事后想想，你其实也不想吵，可就是忍不住，或是你原本只是不爽一件小事，结果脑袋突然像开直播一样，重播所有人对你不公平的事，从幼稚园老师骂你，到前男友没回讯息，全上来了。你知道自己情绪冲上来了，可是那一瞬间，它根本像洪水一样一涌而上，根本挡不住。你不是不知道该冷静，你是做不到。问题是，我们到底是怎么样才能不再被情绪牵着走？案例1，明丽的完美开会。明丽是新创公司里的行销主管，每次开会他都超有准备，投影片排版完美，数据表一清二楚， QA 模拟3轮以上。但只要有同事在会议上打断他就会脸色一沉，回话也变尖锐，气氛瞬间凝结。私底下他说，我不是在气他打断我是在气自己怎么又这么在意。明丽不是想吵架，他只是怕自己不够好被看穿。他不是在气别人，是在跟自己里面那个怕出错的小孩搏斗。案例2，世哲的家庭聚会失控记。世哲在家庭聚会上被姑姑开玩笑说，你怎么还没结婚啊，眼光太高哦。他本来笑笑的，但回家之后心情爆炸低落，一个人窝在沙发狂刷手机，外卖叫了3份炸鸡，一口气吃完。他说不出自己在气什么，只觉得整个人很烦很闷。直到后来某次聊天，他才发现这不是第一次了。每次被拿婚姻开玩笑，他的潜意识就会闪出，是不是我真的有问题？是不是我让爸妈失望？他不是在气姑姑，他是对自己无法交代的焦虑一再上演。情绪本身不是敌人，是提醒。很多人对情绪的第一反应是，我怎么又这样？我是不是太玻璃心？我是不是 EQ 太低？但情绪其实不是敌人，它只是个超敏感的警报系统。就像火警铃响的时候，不代表你做错事，而是系统侦测到变化。我们不怕有情绪，我们怕的是不知道该怎么与情绪共处，于是就被它牵着跑，炸裂、后悔、内疚，再压抑，然后一切重来。关键不是压住情绪，而是在它冒出来的那一秒，拉住自己的方向盘。为什么情绪会拉你走？因为你内心其实住着2个你。1，理性的大人你，知道要忍耐，要冷静，要看整体。2，情绪的小孩你，一被戳到就痛，一痛就想保护自己。大多数的情绪失控，就是小孩开车，大人在后座。你明明知道这样不对，但小孩早就抓住方向盘暴冲了。这个小孩不是坏，他只是太怕、太伤、太久没人听他讲话。所以当情绪涌上来时，那不是你变了，是你里面的那个小孩出来求生存了。关键时刻，怎么让情绪不拉着你跑？以下是3个你可以开始观察的方向。1，认出情绪的真正名字。你说你在气对方不收东西，但其实你在怕，是不是我一说话就会被嫌烦？
你说你在气会议上被打断，但其实你在怕，是不是我没有价值？很多时候我们看到的是表面情绪，但背后其实有更深一层。当你能说我不是气你讲那句话，我是怕我不被尊重，你就开始脱离情绪的控制了。2、练习延迟反应的黄金5秒。情绪上来时，你只需要做一件事，不要立刻回应，哪怕只是默默喝口水，转个头，用手抓一下口袋里的钥匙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只要不要让小孩立刻抓方向盘，大人就有时间上车。这5秒看起来没什么，却是你重夺主导权的起点。3、设一个出口，而不是盖子。很多人以为不被情绪牵着走，就是要压抑、不讲、装没事，那只是盖子，情绪会压到某天突然炸开。真正的出口是安全释放，找可信的人聊一聊，先写下不发出去，设一个晚上的思考时间，再决定要不要回应。当你让情绪有空间存在，而不是硬关起来，它就不需要用暴走来被听见。结语，你不需要完美，只需要多5秒的觉察。你不可能每次都处理得很漂亮。情绪不是数学，不会有永远正确的公式，但你只要多一点点空间，多1秒的选择权，你就已经在走向不被情绪牵着走的路上。记住，不是没有情绪才叫成熟，是你能和情绪共处，才是真正的自由。你不是情绪的奴隶，你可以成为它的导航者。下一次当情绪涌上来，不要急着判自己输了，你只需要问自己一句话：现在是小孩在开车，还是我？